我们车的话基本上已经是浮起来了。开进深水区的 SUV 没有直直往下沉，还能继续前进，甚至水中掉头。配合强大的动力，控制车轮滑转，实现快速的掉头上岸。车周围的水花已经开始涌起来了。坐到 SUV 水上漂的是大陆电动车大厂比亚迪的仰望 U8。 官方讯息介绍，这款车每个轮胎都配备四个电动马达，能在车身一半以上泡水的情况中，车内保持30分钟没有明显流动积水。开发应急浮水功能，是为了能够在遭遇暴雨、内涝这些极端状况的情况下，最大限度地保证用户的安全。比亚迪带着八款电动车在瑞士日内瓦车展亮相，强调品牌将进一步在全球布局，持续靠着车海战术拓展市场。纯电动超跑仰望 U9 实测时速0到100公里只要2.36秒，官方定价折合新台币739万，要挑战动辄千万的传统超跑。同时，比亚迪也没放下自己最拿手的中低阶车型。入手门槛不算高，但它的配置还是比较的丰富的，像什么8英寸的液晶仪表，还有一个可旋转的中控屏。插电式混合动力车秦 Plus DMI 售价只要新台币35万，大陆才上市一星期，订单就超过23000辆，交出亮眼成绩单。比亚迪低端到高端市场都想一网打尽，不止压得特斯拉喘不过气。彭博报道，苹果公司已经决定集中资源在 AI 领域，取消推动10年的电动车研发计划。特斯拉创办人马斯克秒po文，贴上敬礼加抽烟符号，显然也感叹造车很难，要打败大陆车厂更难。 TVBS 张家宝、林明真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